这是台湾第二大的神木，那不会介绍，等一下到上面再说吧。来，你站这儿来 ，Hello， 你站这边。然后我们可以看看四周的风景。请问这是几棵树并在一起吗？五棵树。是的。那老师说每一棵都是多少年？是没有帮五棵。那、我不晓得这个判断的标准是什么。没有帮法，老师说没有帮法。不是、像这个看起来好像有分隔嘛。那是不是用这样分就很分得出来？看五棵的话，一二三四五嘛，对不对？这是一棵嘛，那两棵三四五啊，对。那他有说每一颗多少年吗？没有。他的意思好像看起来五颗都差不多十在长的。哦。他说可能是一个球果或两个球果，种子掉下来，在同一个地点，尾巴又并在一起。哦。挤在一起。挤在一起。标准的无用无用哈。神木都是这样的。对，很多地方那个。大钢球也都是这样，大钢球本身就是没什么的，所以才会有。无用为用，实用。我讲过后面这个池塘是不是？那七八层。要是树皮不一样，那边是莲子长得并料。对不对？哎呀，树皮不一样嘛。没有很高哈，感觉上没有很高，没有很高。太高都被打断了，再长一定是这样的。你说被雷打断了？风啊！哦，雷打断搞不好就着火了。哦，这样。